们是为了你爸爸你们负责任，知道吧？所以现在就是说，你要能不能可以下来？十八岁以下是不干。你们是要跟你们社区去协调，知道吧？社区人现在不接电话，我们找现在社区街道办。现我们说是锣鼓一中，这边也不知道情况，你知道吧？就你们到了，你们到了才打电话通知我们的，知道吧？那怎么办？社区不管我们，给我们扔到这儿了，你们也不接收，我们怎么办？你今天晚上准备让老人也好，孩子也好，这么多人就在这儿站着吗？接收不是说不接收，好吧？四不准，除了这四不准，其他的都可以。社区他可不跟我们说四不准呢，八十多老人我们都转阴了，非要给我们拉过来呀。社区专门说是对，这个是你们社区的问题。但是他说是联系好了呀，我们就来了呀，我们配合呀，我们来了呀，来了你们说不接收。看看啊，这就是咱们梅仓街社区、桐柏路街道各个社区，包括咱们。